Ardis 的轴承，啊，6000的轴承爆掉了，这拆下来的轴承爆掉了。新的轴承是这样，啊，它不会炸开，整个炸开了，然后往内缩回去了。 已经跑出来了，那跑起来会有声音吗？新的，这一个点，不用跑出来，这里，这里。 看得到吗？哦，差很多。